在中国多个城市举行反日游行的风口浪尖上，《人民日报》驻日本分社社长韩晓青发表文章，指称保钓害国，引来网民怒斥汉奸。日本首相野田佳彦也在日前写信给胡锦涛，呼吁稳定两国关系。保钓活动人士表示，保钓是捍卫主权和维护国际法。也有的学者指出，韩晓青的文章是给官方放风，意在压制保钓热潮，避免民族主义双刃剑伤及自己。 中共党报《人民日报》驻日本分社社长韩晓青认为，港台和中国大陆保钓人士所做的登陆钓鱼岛行动并非爱国行为，而是害国行为。他说，在过去30年里，日本是中国最重要的经济合作伙伴。如果与日本彻底闹翻，将使中国失去战略发展机遇。中国民间保钓联合会会长童增驳斥韩晓青的言论，指出，日本对中国的索取超过给予。 日本呢，获得的东西远远超过了它的武器贷款或者那个低息贷款，它是一种双赢的。日本在那个经济方面的赢呢，比中国要多。你比如说，山西太原的煤矿资源，日本专门修好铁路到那个中国的港口，供他们多少年就说用。童增指出，日本对钓鱼岛的控制和侵占是老谋深算，步步紧逼。 中国保钓人士登岛行动是捍卫主权、无可非议。实际上，中国的港台保钓人士能够登上钓鱼岛，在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、任何一个民族都会这样做的，因为他们这样做的目的呢，是在捍卫国际法。因为根据国际法，钓鱼岛是中国神圣不可侵犯的领土。 北京独立制片人朱日坤则认为，韩晓青的文章是给官方放风，因为中共一方面想利用中国国内这种反日情绪，另一方面也担心这种情绪不受控制，那么当局就通过某个人的嘴巴来引导舆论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这是一个很危险的一个事情。一方面，在中国不断的会利用这种反日的情绪来 掩盖其他的问题和矛盾。另外一方面，这个问题如果扩大化，也会对中共的统治会起到很大的影响的。他也是在矛盾的心理中去处理这个事情。在保钓人士被日本当局逮捕遣返之后，中国十多个城市举行了反日抗议活动。但是朱日坤认为，热火朝天的钓鱼岛事件只是一个表象，对中共来说，钓鱼岛不是很大的事情。 但是对大多数国内老百姓来说，生存的困境比钓鱼岛事件要严峻得多。大家更关心的是每个人他们的生存境遇啊，每个人在国内的安全啊，他们的经济问题啊，在中国所遇到的人权啊等等各方面的。而网民对韩晓青的文章进行了猛烈抨击，网民杭州风声的网友说。 要不中央政府公开声明，目前不是解决钓鱼岛的正确时机，请国民不要给政府添乱，好不好？对外无用，对内欺诈。环球网转载这篇文章时，把韩晓青的职务写为《人民日报社》驻日本分社社长，后来更正说，韩实为《人民日报》海外版日本合作方日中新闻社社长。目前这篇文章已经从环球网移除。 另据台湾《中国时报》报道，日本驻中国大使坐车遇袭，日中关系加速恶化。日本首相野田佳彦28号写了一封亲笔信给中国大陆国家主席胡锦涛，呼吁双方应冷静面对钓鱼岛事件所引发的对立。野田的亲笔信已由外务副大臣山口壮带往中国，亲手交给中国政府高官。